大家特别注意，使用3代的 KTV， 你可以先在系统的音乐找一首歌，先把环场音效调一点出来，就是把环场音效拉高一点，然后稍微做一些对应的微调，可以增加环场音效。找一首固定的歌曲去做调整。当然其他的也都会影响，因为这个 DSP 调了以后会给到另外一个 DSP， 给到 KTV 的 DSP， 所以它是相对应的。包含低音过滤，截止点放在哪里，这个也很重要。设置的好的话，声音会比较干净，那个鼓声会比较干净。